脆的不好，尤其也是夏天，干脆不必盖被睡觉，开风扇睡得好好，大腿却无端的被咬，大腿痒过的脚是更痒，无从欣赏的尽量。耳边很吵就是烦恼，什么叫做无奈，翻来覆去睡不着觉，当蚊子叮得真爽，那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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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痒的发烧，他还继续咬，煮也没用的止痒药，我怕我怕我怕蚊子咬咬，体温升高，最怕蚊子咬咬，找不到杀蚊药，我躲在墙角，蚊子呦啊呦啊呦，你烦不烦啊，我大声喊救命啊，什么叫做烦恼，耳边很吵就是烦恼，什么叫做无奈，翻来覆去睡不着觉，当蚊子叮得真爽，煮也没用的止痒药，我怕我怕我怕蚊子咬咬，体温升高，最怕蚊子咬咬，找不到杀虫药，它逼我躲在墙角，蚊子呦啊呦啊呦，你烦不烦啊，我大声喊救命啊，这不到啥子药，一朵就得长高的，有啊有啊有，你烦不烦啊，我在全力的跑，我只好认命了，瞬间买个空调才能安眠睡觉，我怕蚊子咬咬。 Please give a warm welcome to Jae.